昆凌不该心情差，学周董戴口罩。18岁的 J 女郎昆凌最近很衰呀。前天读者挖出她5岁和15岁的旧照，发现和现在浓郁的混血脸差很大，连走个秀都心神不宁，一出场就扑街。幸好18岁的昆凌腿骨软 ，Q 啊酷蕊马上就被开。苹果直击她前晚结束工作后就和一群朋友聚餐，可能是扑街出糗心情不好，朋友们聊得开心，昆凌一人却在旁边若有所思。不过昆凌随时记得周董的话，随时戴口罩赖掉正面照，不管是喝水还是吃披萨，只是把口罩拉下都没拿掉，保密防谍功夫滴水不漏。其实也不用这么累吧，他的美食街吃饭根本没有人认出来，昆凌只顾着玩手机，可能在跟周董传爱的 APP， 等他上完厕所疑似爱的 Coco 就来了，人家不该痛痛快来笑笑。嗨，李狗梦门，周董刚好从日本飞到台北，照惯例也是戴个口罩跟女友很有默契。苹果娱乐新闻，昆凌很乖，报道。